派，我觉得有自信很好，嗯，但是细节你真的没有照顾好。我跟你讲，以前这样我就扁。派，我跟你讲一句话，嗯，觉得你太有自信。外场的餐桌我来吃饭，他是这样，你会怎么样？是你没有细部的检查。派，我觉得有自信很好，嗯，但是细节你真的没有照顾好。是，比如说我留这杯，就是因为我看到这个薄荷叶，我就觉得哇，我们的薄荷叶从来不会是这样子被搬至中间的，嗯，这很重要。我跟你讲，以前这样我就扁，嗯，摔杯子这么严重吗？哎，派，我跟你讲一句话，嗯，觉得你太有自信，可能想要用你的自信来掩盖你不会的东西。Yes， 但是就像你刚刚回店长一句话，是说。哪有那么严重？其实严重在不在于人家对你的感官，不是你自己心里面觉得。所以，我们每一次客人走出去，他写给我们的评价，我不知道你在不在意，我们很在意。嗯，可是就是我还是想要讲一个状态，就是说从一开始我全所有事情都跃跃欲试，到后来店长跟我说。就是说，你做任何事情都要先跟他报备。当然，那我这边理解就是说，好，那所以我接下来说的事情，一个口令，一个动作。No， 你看哦，没有，我先讲一件事情。你看啊，现在如果外场的餐桌我来吃饭，他是这样，怎么可能？你会怎么样？其实没有。所以这件事情就代表你其实有做了这件事情。嗯，他现在要跟你讲，是你没有细部的检查。嗯，你确实有走到这个桌子摆好餐具了，但是为什么桌子会摇？嗯，做事情要做干净。就是说，整个营业开始之后，我是感觉得到你对我的信任，至少给我一些方向，或者说你帮我检查这块，我是觉得很有成就感的，努力做。当然，真的就是因为我完全没有任何服务生甚至服务生的经验，嗯，像比如说我在摆完餐具，我没有注意到桌子可能在晃，所以要成长。对，我明白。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，其实可以真的给我更多直接的指令。我的感觉啦，当下其实心里有点不舒服的感觉，只是因为其实没有人正确的教过我。因为我从有开始工作以来，就比较少去配合别人，我就会觉得我只要把自己做到300%，任何人我都不用管。今天在整个营业结束之后啊，大家坐下来讨论今天的反思，其实我真的是可以再更细心。就更体现出我的比较鲁莽，好像在争论，但其实就是大家为了同一个目标在很用力的沟通。我觉得这是很 nice 的事情，可以成为这一份子，真的是很有福气。
这个高级对到那个九度，两个干脆在一起好了。其实很好听哎。觉得一致认为还是平手哎，对啊，出现这个问题，就是因为他丢的出去，他并没有没接到，嗯，然后后来在第二段的时候，他又把他反将一军回来，哦，用了一个很巧妙的，我们在和声里面很少用的三级的九度，高级九度和所以他把他刺激回来之后，他再丢一个东西再给他，他又把他带到另外一个和弦进行曲，他就不锁定那个原来的地方，他就把他跳开，然后两只青蛙在追。哦，青蛙不能是青蛙，用青蛙来形容，那么漂亮，讲的那么美，蝴蝶嘛，天鹅也就算了，两只青蛙。哦哟，老师，但看到那个琴瑟和鸣，对，因为他哦，琴瑟和鸣，琴瑟，他真的是这样子。因为我们现在只有没有烟硝味，就粉红泡泡。如果要有烟硝味的话，还是要有两位来。我们要看到，恭喜我们今天的冠军就是我们，品书，品书，还有陆琪泡。